你们的前男友来了。嗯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世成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 SK2 的前男友面膜。为什么称它为前男友面膜？其实我也不知道，网路就这样疯传，就是这个啦。SK2 面膜目前专柜价格六片就要2750，天哪、啊！换算下来一片竟然高达458元，太扯了。最好给我升天般的享受，不然我一定唾弃到不行。当然我也不是特地去买这个面膜，就正品嘛。今天来跟大家开箱分享这个面膜，全名叫做 SK2 青春肤面膜。有个传说就是每逢重要时刻啊，例如要结婚、要拍照、要面试或者是约会之前，提前敷这个面膜就会让你的皮肤通透、不卡粉、不掉妆。真的有这么厉害吗？影片之后就直接实测。官网表示，这个护肤面膜里面有丰富的 Pitera。 Pitera 究竟是什么？我也来讲讲几个 Pitera 的功效好了，因为如果没有这片面膜，其实我也不会了解这么多。 Pitera 可以提升皮脂的抗菌效果，也可以保持角质层的含水量，主要就是让皮肤更有弹性。 Pitera 也可以针对油性皮肤控制油脂的分泌，也可以淡化色斑、治疗烫伤。光是看到这几点，我产生了很多问号，或许这就是这片面膜贵的原因吧。一片将近460元呢，我可以吃好几餐了。当然比这个价钱贵的还是大有人在啊，什么金箔面膜啊、无感面膜、超净化面膜或者是什么其他疗效的之类的，我就没有再多做研究。等一下拆开这一片面膜，我一定要敷个够本。但是敷面膜建议时间大概是10到15分钟啦，我一定要做好心理准备，毕竟这是我人生目前敷过最贵的面膜，希望不要太落差。那我们来看看这个面膜外包装的介绍吧。先给我来一支放大镜，这字也太小了吧。上面写SK2 敷面膜一次给肌肤约10倍的 Pitera 的精华滋润，能帮助加速肌肤新陈代谢，改善肤质。SK2 敷面膜含高效保湿的 Biopolymer， 能在肌肤形成高密度的保湿薄膜，防止 Pitera 及养分蒸发，让养分及滋润完全被肌肤吸收。全新多刀式剪裁配合超释放纤维布膜，高效释放 Pitera， 彻底将滋润渗入皮肤。用途是立即修复肌肤深层滋润，让肌肤恢复光滑弹性，水嫩有光泽啊！好了，真的有这么厉害吗？直接来实测这个 SK2 的面膜。但是第一个步骤，我要先去洗脸 ，Go go。各位，我回来了。那在敷面膜之前呢，先让大家看看我目前的肤质状况。因为我本身是属于毛孔比较粗大，所以不知道敷完 SK2 的这个前男友面膜究竟会不会有极大的改变。直接敷脸吧。它里面的精华完全都在这个面膜纸上面，那它的材质是比较厚的质感，里面据说是用了30ml 的精华液啊，不能浪费。完成，然后我现在讲话嘴巴都不能张开。我的肉跑出来了。我好无聊哦。看我在睡觉，那你们会觉得很浪费时间吗？我觉得我也很无聊。脸部辨识失败。我这样做的面膜好像慢慢的往下滑。
直往下滑。这面膜好像快干掉了。时间到了，终于经过了15分钟，我的皮肤会不会因为这个面膜变得不一样呢？要来揭晓了，我现在好紧张哦。而且这个面膜因为它真的本身很厚，所以如果你要敷 SK2 或者是比较厚的面膜的话，必须躺着，不然像我这样一直讲话，感觉有一点点在往下滑。揭晓咯，会不会面膜撕开就变成一个帅哥？3 2 1，哇，有明显的差异吗？有比较白吗？因为这面膜实在太贵了，所以还是要把里面的精华挤出来敷在脸上。精华很多哎，其实 SK2 它本身单价就不低啊。这应该超过30ml，会不会被黄标啊？佳敏的味道，怎么办？敷完这个面膜，我好像有一种不想洗脸的感觉。因为其实像我一般，如果在敷面膜，它的质地会比较粘稠感，所以我敷到最后我会觉得很恶心。SK2 呢，让我觉得它的质地就是很像在擦保养品的感觉，不会有粘稠感。嗯，好像真的有老废角质哎，老废角质。哟，太扯了。好了，那这个面膜呢，它的精华液也吸收了差不多了，但是先让我去整理一下我的头发，好像有点凌乱不堪的感觉。我们等等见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各位，我回来了。整理完头发之后呢，不知道这样看起来整体是不是有明显的差异？那我一样用 GoPro 拍摄，让大家看看，在我用完这个 SK2 的青春肤面膜之后呢，是不是在我脸上会变得比较有光泽、光滑的感觉呢？确实摸起来保湿感的程度比较高，虽然它没有办法快速改善毛孔粗大的问题，可是光是这样整体看起来确实变得比较光亮一些。使用同样的场景，同样的灯光角度，有什么明显的差异吗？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。好了，那今天影片呢，跟大家分享 SK2 前男友青春肤面膜。如果有敷过的朋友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你的心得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麻烦在下面帮我按喜欢。如果你们想要看其他更多影片的话，麻烦在下面帮我按订阅并追踪我的频道。我是世成，我们下一支影片见，谢谢你们，我爱你们，拜拜。